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11月15日，欢迎收看本期的万维读报，我是 Jennifer。北京时间11月15日，中国商务部召开记者会，发言人高峰回应关于中美高层恢复贸易谈判。有消息人士披露，中国国务院副总理刘鹤即将前往美国进行中美经贸谈判，就一份清单进行在 G20 峰会前进行谈判。消息人士表示，刘鹤此行将有很大临时处置的权利。中国商务部官网11月15日发布消息称，有记者问，最近有很多报道说刘鹤和美国财长努钦通过电话，能否确认这一消息？是否能确认刘鹤和努钦交换了中方愿意谈判的一些条件？还有一些报道称刘鹤近期将访美，您是否能确认这一消息？高峰表示，11月1日中美两国元首通话后，双方经贸领域高层接触已经恢复，同时工作团队正在保持接触，以认真落实中美两国元首通话达成的共识。华尔街日报11月12日曾报道，9日努钦与刘鹤以电话沟通，消息称双边均提出诉求，美方希望中国提出明确方案，才好开启贸易协议的谈判，但北京希望先谈，再给出确实的方案。11月13日，中国商务部副部长李成钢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双边贸易团队正在接触，照两位首脑达成一致的方向推进实施。中国国务院副总理刘鹤赴美之前，两国解决贸易摩擦给出了新的框架。路透社引述相关消息称，中国书面回应了美国对全面贸易改革的要求，但据彭博社指，文件相关内容大部分是旧调重弹，不符合美国总统川普要求的重大结构改革，包括没有承诺改变产业政策，如中国制造2025，双方谈判还有很长的路要走。路透社报道，美国政府3名消息人士11月14日称，中国书面回应了美国对全面贸易改革的要求，这可能启动协商，让两国贸易战结束。根据彭博社消息，3名知情人士透露，中国官员已向川普政府列出一系列潜在的让步，这是今年夏天以来的首次，标示继续试图化解贸易战。另外，2位熟悉会谈人士认为，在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与川普月底在 G20 峰会见面前，中国的提议代表双方将进行建设性讨论的标志。不过，知情人士称，中方目前提出的承诺，其类型不符合川普一直要求的重大结构改革，双方谈判仍有很长的路要走。一位知情人士表示，会谈仍持续并且具有建设性。其中一位知情人士表示，因此川协会能够达成多么实质性的协议引起外界质疑。据一位知情人士透露，文件大部分内容似是旧调重弹北京已做出的改变，例如提高某些行业的外国投资股权上限。据熟悉讨论的一位知情人士，其中没有包含改变产业政策的承诺，例如华府一直不满的中国制造2025。继北大学生于天夫发表视频和文章揭露在校园被不明身份人员殴打，以及毕业生张胜业遭绑架后，另一名学生北京大学医学部2015级学生冯俊杰也在网上公开了他被一伙黑衣人围殴和绑架上车的遭遇。冯俊杰说，现场有很多穿着紧身帽衫的黑衣人游荡，他突然被这些黑衣人按倒在地，轮番殴打。随后他被几个黑衣人抬上车，被暴力控制几分钟以后又被从车上扔下，轿车随即离开。针对从中国名校北京大学传出的我也是反对性侵声音及在校学生声援深圳家事工人组建工会等校园抗争运动的发酵，消息显示，北京大学校方近日采取多项措施，以加强对大学校园内的意见控制。许多遭殴打绑架的问题没有下文，然而一份题为中共北京大学委员会文件的红头文件在近日被传上网，称校方成立中共北京大学委员会巡查办公室和北京大学内部控制管理办公室。这份标明写给北大全校各单位文件的印发日期为2018年10月29日，签署日期则为2018年9月13日，是由中共北大委员会所发出的文件。
通知中介绍，中共北京大学委员会巡查办公室设立在中共北京大学纪律检查委员会，是学校巡查工作领导小组的日常办理机构。另据路透社报道，针对北大校园内所出现的在校学生及毕业生支持劳工维权等现象，校方在14日周三晚警告全体学生不要参与支持最近的劳工权利活动，强调如果学生挑战法律，将为此承担责任。北大当局在校园论坛 BBS 上称，学校相信大多数学生是理智的，但如果你周围的人散布谣言或反动情绪，无论他们是你的老师或朋友或校友，一定要保持坚定的立场。作为在中国近代史上有名的学生运动发祥地，北大在近日发生了不明人士入校抓捕殴打声援公运的学生和毕业生事件。前几日，据自称是北大历史系2015级本科生的于天夫在互联网上发布的视频宣称，11月9日晚，其在北大校园内遭到一伙不明身份的黑衣人按倒殴打。另有北大2018届毕业生、公运声援者张胜业被殴打绑架。事后，这群黑衣人乘坐黑色小轿车迅速离开现场。在事发后，北大保卫部11日晚于北大内部的北大为民 BBS 发出通报称，事件系公安机关依法抓捕涉嫌犯罪的校外人员，不涉及在校师生员工。该通报没有提到事件的细节及当事人姓名，也未提到学生被殴打的情形出现。路透社报道指出，经询问后，一名北大发言人称，无法立即对上述事件和会议内容作出回应。新疆大量关押维族穆斯林民众的各种消息满天飞，已经引起了国际社会的严重关注。据路透社报道，由加拿大外交官牵头草拟，西方15个国家的驻华外交官近日联署信件，要求与中共新疆书记陈全国会面，解释新疆侵害维吾尔族人权的问题。报道引述外交消息指出，15国外交官在信件中表示高度关注新疆目前的情况，并想对当地的情况做进一步了解，希望尽快安排与陈全国会面。现时未知事件是否已经送交陈全国，还是在做修改。而信件草稿目前正在外交官圈子传阅，并请外交官在信上联署，希望有更多国家会参与。不过，由于事关敏感议题，外交官不愿透露信件的内容。在信上联署的外交官包括英国、法国、德国、荷兰、奥地利、瑞士、爱尔兰、瑞典、比利时、挪威、芬兰、丹麦及欧盟的代表。信件同时也会抄送到中国外交部、公安部及中共中央对外联络部。分析认为，外交官的举动显示北京当局在新疆侵犯维族人权，包括镇压维权活动，将大批维族人关在教育营，对当地人全方位监控，已经令西方国家相当不满。可是部分国家都担心为新疆发声将会触怒中国。关于对邓小平改革开放中的定位，成了未来中国政治走向的一个重要看点。北京国家博物馆14日正式对外开放伟大的变革，庆祝改革开放40周年大型展览，列出习近平、邓小平、江泽民和胡锦涛4位领导人对改革开放的贡献。其中展馆的关键抉择展区，根据明报报道，邓、江、胡3位中共领导人的展板约占展厅1/3内容，剩下的2/3着重介绍18大以后现任中共总书记习近平任内的成就。展览分为6个展区，分别为春天的故事、关键抉择、壮美篇章、历史巨变、大国气象、面向未来。春天的故事以安徽小岗村包产到户改革开始，到深圳特区、上海浦东新区成立。而在关键抉择展区展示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及习近平任内成就，当中着重介绍邓小平拨乱反正、改革开放、一国两制、中英谈判、南方讲话；江泽民任内实现香港回归、应对1998金融危机、加入世贸组织等。胡锦涛任内则有对抗 SARS 及川震救灾的内容。上述3位中共领导人的展板约占关键抉择展厅1/3的内容，剩下的2/3着重介绍18大以后现任中共总书记习近平任内的成就，包括军改授旗、从严治党、依法治国等，还有现任政治局其他6名常委及副主席王岐山的联合展区。报道特别指出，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的展区均穿插有现任中共总书记习近平的评语，而其他展区也有多处有习近平讲话语录，涉及环保、法治、文化等诸多方面，且以红色大字突出呈现。
而在场馆正门口的长达3分半的宣传片中，18大以来的内容占2分钟，当中习近平有10次特写镜头，高于毛泽东3次，邓小平2次，江泽民和胡锦涛各1次特写镜头的总和。人民大学政治系教授张明指出，作为介绍中共改革开放40年来成就的展览，以当下中共成就作为主要内容也不例外。这或许意味着此次展览不仅是在回顾过去中共的成绩，也可能是在展望未来的发展。历史学者张立凡也称，这种宣传符合中国官场注重宣传现任领导人的规律，但是对前面的功臣开创者们一笔带过，让人误以为后来者才是开创者，这种宣传效果往往会适得其反。张明还指出，这种造势方式显得很勉强，这是不顾历史的做法，也不是中共宣称的马克思历史唯物主义，而是变成他们批评的历史虚无主义。张立凡认为，这种宣传方式不一定是出自习近平本意，但是底下的人尽力去迎合讨好上意很明显。美国加州正在遭受史上最严重火灾，目前已造成40多人死亡。据今日俄罗斯网站11月14日报道，活动人士表示，这场重大山火可能已经导致加州一处核废弃厂发生有毒和辐射物质扩散，但管理部门却在淡化这种风险。引发活动人士担忧的核废弃厂是圣苏萨纳试验场，位于南加州西米山谷中。这里曾在上世纪被用来研发和测试火箭引擎，现在属于美国联邦政府的核废料资助清理计划内。活动人士认为，这里属于此次山火的覆盖范围，但是加州有毒物质控制部门 DTSC 称，除了火灾通常出现的风险之外，没有理由担忧任何其他风险。不过，当地民众对此并不认同，他们认为管理部门未能及时清理有毒物质，并指责其试图掩盖事实真相。洛杉矶关注社会责任医师协会的主席罗伯特·道奇严厉谴责加州有毒物质控制部门。他说，8年前该部门曾承诺对该厂进行清理，但是直到今天，该地区依然残存着放射性核污染物质。他说，这些有毒物质残留在圣苏萨纳野外实验室的土壤和植被中，一旦燃烧就会随烟雾和灰烬扩散，给当地民众带来危险。加州有毒物质控制部门表示，圣苏萨纳野外实验室的各项设施并未受到山火影响，并声称实验室及周边地区的辐射量和有毒物质含量均在正常范围之内，除山火通常造成的影响外，不会造成其他风险。圣苏萨纳野外实验室曾经用于火箭发动机实验和核研究，历史上曾发起多起核事故，其中最惨重的一次发生在1959年，当时为避免爆炸，一个反应堆泄漏了大量放射性气体，当地人此前曾抱怨他们子女患癌情况与此有关。以上就是今天万维读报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是 Jennifer， 我们下期再见。